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最近天气寒冷干燥，气温变化大，导致很多人都咳嗽，特别是老人和小孩，咳嗽的特别多。很多朋友咳嗽的时候，就会去医院拿治疗感冒的药物，可是连着吃很长时间都不见好转，于是就开始尝试各种偏方，依旧没有任何效果，不仅遭罪，而且对身体伤害也很大。我们在咳嗽的时候，做饭要以清淡为主，不要吃辛辣刺激的，多吃蔬菜和水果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清肺润燥、止咳化痰的汤水。今天要用到的食材就是罗汉果，只要坚持一段时间，再搭配着药物一起使用，你的咳嗽就可以完全康复。这道食疗茶饮我也分享过给身边的好朋友，他们都反映效果很棒，今天也把它分享给大家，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适量的罗汉果，罗汉果的吃法非常的简单，就是简单的放在茶水中，放入适量的水煮开之后，它就会释放出营养成分，有着甘甜的味道，色泽比较红润，是一个具有保健养生效果的饮料，有着很多的功效，但是大部分人都不是特别了解。罗汉果的功效有哪些呢？根据中医的说法，罗汉果具有清热、凉血、生津止渴等功能，可以延长寿命、美容美颜的效果。现代医学研究发现，罗汉果富含糖带，比蔗糖甜300倍，具有降血糖的作用，可以辅助治疗糖尿病。富含维生素 C， 具有抗衰老、美容作用，具有降血脂、减肥、改善肥胖者的形象，成为爱美女性最佳的一款选择。第一，罗汉果可以预防感冒，特别是新鲜的罗汉果，不仅是治疗肺炎的特效药，而且对流感有很好的治疗和预防作用。只要每天用新鲜的罗汉果和姜煮成开水作为饮料，不仅味道好，而且还能够很好的预防感冒，在感冒初期能够更好的控制，达到治愈的效果。罗汉果的糖含量属于单糖，不仅对糖尿病患者的病情不产生不良影响，而且对糖尿病有一定的辅助作用。在预防感冒的同时，它含有蛋白质苷成分，可以清除体内的垃圾，减缓皮肤老化。第二，可以润肺养颜，罗汉果具有镇静肝脏、润肺养颜的作用。现代医学研究证明，长期饮用罗汉果茶具有滋润肝脏等功能。多吃罗汉果能够发挥养肺的效果，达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改善咳嗽的现象。罗汉果我们用一个就可以，将它拍散一些，这样营养更容易释放出来。接下来再准备5颗陈皮，陈皮可以健脾开胃，陈皮又称橘子皮，皮香气浓郁，可以醒脾开胃，能改善脾胃虚弱导致的不思饮食、消化不良、食积不化、大便溏稀等症。陈皮还可以辅助治疗胃气不降或者胃寒导致的恶心、呕吐之症。陈皮与肉类搭配食用，还可以提高食欲。第二，理气消食，陈皮入脾为经，擅长行气，可以治疗脾胃气滞之症，如腹胀、腹痛、食少、消化不良、胸痛等不适症状，可以用陈皮和生姜、红糖等搭配食用，还可以去除胃寒，缓解胃痛。第三，可以燥湿化痰，陈皮有健脾行气、温燥化湿、止咳化痰的功效，适用于咳嗽痰多、色白粘稠、胸膈胀满等病症。陈皮搭配生姜、紫苏食用，有止咳化痰、利咽润喉的作用，还可以改善慢性咽炎、支气管、哮喘等。第四，减肥瘦身，橘子皮中含有有机酸，
维生素 C、纤维素等成分，能够促进肠胃蠕动，帮助消化的同时，还能够清除依附在肠胃里面的脂肪，将脂肪有效地排出体外，减肥瘦身效果十分理想。第五，去除异味。陈皮含有的香精油能够使其散发出一种清香，如果将陈皮放在冰箱、厕所内，能够帮助去除异味，清新空气。另外，直接将柑橘皮点燃，也是能够帮助清除室内的异味。第六，美容养颜。陈皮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能够帮助皮肤保持粉白柔嫩，而且陈皮还能够帮助身体排出毒素，身体内环境得到平衡协调，皮肤也会变得更好。陈皮我们将它多清洗几次，洗干净之后控出水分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再加入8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，开火将它煮上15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15分钟之后，茶就煮好了。煮好的罗汉果陈皮茶倒入杯中就可以直接饮用了。罗汉果陈皮茶还可以预防新冠。罗汉果清热化痰止咳，但它偏寒性；陈皮健脾燥湿偏温性。罗汉果和陈皮搭配在一起，可以起到润肺、止咳、化痰、健脾、利湿的作用。容易上火、喉咙发炎或者是长期吸烟的人，平时多喝点罗汉果茶，还有利于清咽利喉。罗汉果陈皮水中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以及维生素等多种营养物质，其中的膳食纤维还能够促进人体肠道的蠕动，有效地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。如果你长期咳嗽不好，可以试试这道茶饮，或许会对你有帮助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请收藏起来吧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